什么？这是一些外国人在过春节，你没看错，在国内禁了烟花，感叹年味越来越淡的时候，这些外国人开始从中媚华了。外国人仅背着中国偷偷地过起了春节，看到处人山人海，那叫一个热闹带劲，醒狮起舞，恶龙戏珠，烟花爆竹，潮汕莺歌舞，新春对联，压岁红包，该有的全都有。大家好，我行了，洋人过春节凑热闹的都是本地人，比国内还有年味。2023年12月，农历新年被正式确定为联合国法定假日，中国年成为世界年。农历新年在世界各国点亮，越来越多的外国人加入到欢度春节的行列，春节已成为一场世界的狂欢。美国多个城市全力迎接农历新年，拉斯维加斯大球变成了大红灯笼，大屏幕上写着祝全世界新年快乐。纽约街头不仅能看见熟悉的东亚面孔，更有许多当地人加入了这场热闹非凡的狂欢。看舞龙舞狮的时候，为了找到更好的视角，甚至有人爬上了街边的栏杆。游行庆祝是必不可少的，手里握着烟花，或路过的人们分享红包，喜悦之情就这样在人群中传递。国内的毛孩子们爱穿的新衣服在这里一样少不了，给自家的狗狗穿上一身舞狮新装，这下参与感才算拉满了。嫁到中国的瑞丽回到法国，她怎么也没想到巴黎凯旋门前人山人海，各种节目全是中国元素，外国人一脸认真的敲锣打鼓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老外全来了中国。活动现场很多老外表示特地前来欣赏。你们是过来看表演的？对，从瑞士来的啊。会说中文？我自学的，已经四年了。我在苏黎世大学学习汉语。还是去过中国吗？还没去过啊，还没有机会啊。你们想去什么地方？哎，我想去温州。我的温州朋友很多呀。哎，我想去四川呢，因为我很喜欢吃饭这个辣和麻。这是怎么了？老外这脸瘾比我们还大。巴黎新春庙会街上全是美食，烤着滋滋冒油的羊肉串，鲜嫩多汁的肉夹馍，难得一见带薄脆的煎饼果子，地地道道的巴黎铁板鱿鱼，还有这平常绝对吃不到的冰糖葫芦、冰粉、羊肉汤也来凑热闹。就连小时候喜欢吃的炸串在巴黎也实现了自由。你看这老外一吃一个不吱声，小鼓咚咚咚，大鼓锵锵锵，舞龙舞狮真热闹，大街小巷喜洋洋。伦敦街头为了庆祝中国年，把伦敦市中心的路给封了，全伦敦人都来围观舞龙舞狮，纷纷举起手机拍摄，伦敦市长也现场致辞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 Friends, 你好，恭喜发财。 Can I say how beautiful you look in this the most famous square in the world celebrating Chinese New Year。还有很多外国人给自己的小孩穿唐装、戴虎头帽，所有人都笑着喊 Happy Chinese New Year。 要说伦敦街头最火的是什么，还得算小小的摔炮，不论大人小孩，人人手里一盒摔炮，噼里啪啦的摔，有人呢还会分给陌生人。你听这视频里的声音，周围全是摔炮声。他们小时候是不是没玩过啊？哈哈，别说，玩的还挺热闹，真有年味，看的手都痒痒了。到目前为止，伦敦新春庆祝活动已经连续进行了20多年，彩灯闪烁，烟花绽放，武术、戏剧、歌剧全面开放，大街小巷一幕幕让人激动。这不仅是亚洲之外最大规模的春节庆祝活动，也是伦敦市民翘首以盼的重要节日庆典之一。在德国有这样一个小镇叫做迪特福特，小镇人数不到1万人，
都是典型的欧洲人，他们不仅热衷于过中国春节，还把中文确定为了小镇的官方语言，城镇不大，随处可见中国文化的痕迹。到了春节这一天，他们也不装了，直接称自己就是中国人，现场随机抽出一个皇帝，当天就登基，还要发表新春贺词，祈祷来年五谷丰登之类。然后居民们都盛装打扮，搞起 cosplay 进行节儿游行，中国该有的舞狮、踩高跷等活动，他们是一个都没落，敲锣打鼓，好生热闹。而这一天呢，也成为当地的旅游项目，慕名而来感受中国春节氛围的外国人不少，看来过春节他们是认真的。西班牙、莫斯科、迪拜、泰国，世界随处可见中国年，仿佛一场最盛大的狂欢，每个人都可以参与其中。内联是红的，灯笼是红的，红包还是红的，铺天盖地一片红，一帮外国人正在教全世界人民如何翻斗中国新年。韩国朋友曾表示，我们也过春节，春节是我们的。只见一头白色雄狮夺门而出，现场惊吓不断，技惊四座，说他们是宇宙第一猛狮也不为过。对于韩国的舞狮表演，在许多网友的眼里就像在拍鬼片，而韩国网友毫无意外地给予了高度的赞赏，他们觉得白色象征着纯洁、善良和神圣，每逢过年把红色的内联改成白色的晚年，把过年的红包改成白包，把红灯笼改成白灯笼，总结下来就是反过来，喜字用花圈，丧事用喜字，韩国人把气质这一块拿捏得死死的，怪不得我们觉得年味淡了，原来是分享给全世界了。法国巴黎的街头，人们挥舞着龙年头灯。美国纽约的街头，人们表演着广东醒狮。英国伦敦的街头，老外们最期待的节目就是潮汕英歌舞。看来老外已经掌握了中国文化的精髓呀！老外过年拔仙过海，各显神通。元芳，你怎么看？春节生意，韩国得抓紧了。